暖暖十门溪，咱来故事串联地。传统农业社会，牛甲人的关系足亲近，所以有真侪有关牛的俗谚语流传落来。节目上落来，咱继续邀请婚姻的文史专家沈凤杰老师为大家做详细介绍。世界科技行进步，台湾文史倒翻科。我若接娶某的时，钱项无够，我若讲卖迄只牛母来斗。新娘娶入门，厝边拢甲阮阿公、阮阿嬷恭喜讲，娶新妇哦，真好哦。啊，这个新妇嘛生了真好，真水。安尼学落，阮阿嬷拢甲人应讲，好是好啦，毋过有新妇无牛母较食力啦。饲一只牛，拖车拉田真方便。去落当种做，五谷的收成拢爱靠这只牛。牛是做事人的宝贝，做事人无食牛肉，讲食了牛腱地狱难免，就是对牛甲狗感恩的想法。啊，时代变迁，机器代替牛的工课，牛只就伫咱餐庄消失去啊。现代人啉牛奶、食牛排，也毋过要看牛拉田就无啊，已经无机会啊。古早台湾人的生活中，嘛讲起真侪甲牛有关的这个俗语话。啊，这个甲牛有关的俗语话，但即马无牛含这个俗语嘛无去啊。咱趁这个机会，顺续来溜几句啊。好牛毋出烂，好马毋离鞍。好牛无听犁，好马无听地。这意思是讲，真正有能力的人呢，拢真正认真拍拼咧做工课，啊嘛甲做工课，迄个成就当做是一种的公营甲责任。啊，但是第一句好牛毋出烂，出烂就是离开牛条的意思。这句话好牛是倒口的话，真正意思是咧笑替迄个笨蛋牛、歹牛。啊，才甲警惕讲好牛毋出烂，啊，那好马呢是毋离鞍，是讲做工课啊，做甲拢无休困的意思。落角打牛头，爱水无影咬。落角挂伫牛头顶，只是外观水水好看尔，伊并无真正好的本质。这句俗语是咧讥笑人讲外表好看尔。欠内在，欠真正的能力做代志。牛有料，人无料。牛的料就是牛所牵调的，啊，人无料是讲人迄一生袂当料想。牛的一生是注定干那拉田做工课尔，啊，人呢无界限哦。人若认真拍拼，拢有成功的机会，互你料想袂到你的成功发展。有牛小姐，无牛大伯。小姐大伯就是翁婿兄弟。有牛小姐，意思是讲，若阿兄死，小姐也少年还未娶某，啊，因为少年有气力，会当通斗做工课，哪像牛咧，所以会使甲阿嫂结婚，接阿兄的地位，甲阿嫂结婚。这个意思，咱台湾人讲做连枝接晓，也毋过小弟若死，大伯已经较侪岁较老啊，无气力，所以呢，大伯都袂使娶弟妇做某。啊，这两种情形是无共款的。
这就是咱台湾古早的风俗。暖暖咱们去，咱的故事探万地。为了要唤起大家对三合院的记忆甲重视，咱特别伫今年的6月份举办三合院的记忆征文活动，感谢来自台湾各地真侪好朋友共同响应，踊跃投稿。咱今仔日要来分享的这篇文章是来自台南市善化区苏英局小姐所写的《海墘的记忆》，由王雅玲朗读，邀请空中好朋友做伙来欣赏。三合院的记忆。我的故乡善化是一个我曾文溪南花的庄头，徛伫河边种真侪把水的丝瓜，伫我舞动黄润润的波浪，徛顶顶的甘蔗有甜甜的记忆，也阁有阮老祖公欠长内都起起来的红霞厝，大家拢住伫咧这间三合院。我掀开相簿啊，过去囡仔时代的往事，就亲像伫目睭前浮现。天拍扑啊光，阿母就起来传早顿。逐摆阿母拢互茶火喊甲流目屎，目睭热甲红记记。刷落来就爱紧款牛草，才会当互阿爸牵大片的水牛，驶牛车出门。伊负责所有田里粗重的石头。阿爸徛伫牛犁背顶悬，豆豆啊翻土，水淹过骹目。头前的水牛拖咧行，伊用双骹打土，拍落đất，用链仔画线做记号，通好补一抓一抓的黄仔。挺后黄仔大丛的时阵，有的西人西人，有的白杂白杂。沙栽、口草、叶肥兼喷农药，工课足济，真正无用试试。等甲稻仔吐穗拔田的时阵，阿母用稻草捆一个身躯，头壳顶滴过泥仔，搁甲因穿衫。采几粒仙稻草人伫田里下行来讨食的鸟仔阵，大家用一种外形亲像草架仔的农具，为稻仔下骹一支手长的所在，一丛一丛挂落来，稻穗放入去链来链去的石桶，一步地一步地底互好势，用牛车载转去厝。爸母伫门口埕晒树仔。囡仔伫竹篮边咧耍，树仔烘干了后，放入去外口的竹仓。阿爸甲阿母自捕田到收成，靠种稻仔来维持规家伙仔的生活，深深感受到做事人万项代志足费气，嘛呼应春景、夏云、秋收、冬藏的话句。相片内底，我徛伫爸母的身躯边，是大人对阮的疼痛，请用囡仔的艰苦甲踏踏滴滴，永远都藏伫我的心肝内。
两山，水牛食草顺残花，乌树牛仔来做伴，脚车顶徛咧看关山，美丽岛，美丽的咱台湾，你看咧雨丝香，暗顿吃白烟闪闪，五树山孤红的hen，金石脚月娘春遐顶。